朋友们好，今天我们用《灯光》这首歌的简谱来进行弱起小节的基础训练。这首歌的简谱有个特点，就是从第二小节开始，依次每四个小节的节奏是相同的。我们要重点注意的是附点四分音符和休止符的时值要准确掌握。这首歌的拍号是4/4拍，我们要熟记每小节中每拍音的强弱规律，几处小节中在弱拍的音高高于强拍的音高，要对这个弱拍中的音高进行弱处理。这首歌的难点在第三行和第四行中，有最高音和最低音，有多到发的5度广音程，还有吸和发的音准，我们要多加训练。好，我们开始练习吧。拉哆咪来哆咪来来，西哆来西哆拉，咪发嗦发咪嗦发发，发嗦拉嗦拉咪，哆哆哆西拉哆哆发，发嗦拉嗦拉咪，拉哆咪来哆咪来来，西哆来西哆拉。拉哆咪来哆咪来来，西哆来西哆拉，咪发嗦发咪嗦发发，发嗦拉嗦拉咪，哆哆哆西拉哆哆发，发嗦拉嗦拉咪。拉哆咪来哆咪来来，西哆来西哆来。